青青园中葵，朝露待日晞，阳春布德泽，万物生光辉。这首汉乐府中的长歌行描述了阳光雨露下万物繁荣生长的景象。看来生物的生长都离不开阳光和水，那生物的生活都受到哪些因素的影响呢？生物都生活在一定的环境中，这个环境可不仅仅是指生物的生存空间，还包括存在于它周围的各种影响因素。咱们把环境中影响生物的生活和分布的因素叫做生态因素，它可以分为非生物因素和生物因素。生物因素咱们都知道，那非生物因素又是什么呢？当然就是生物之外的因素了，比如咱们之前提到的光和水，还有温度和土壤等等，这些都是非生物因素。这个视频我们就来说说非生物因素里的光对生物的影响。俗话说，万物生长靠太阳，光对生物的生活和分布起着决定性的作用。没有了阳光，绿色植物就不能进行光合作用，也就不可以生存了。而光线的强弱还会影响着植物的生长，有些植物在强光下生长较好，比如松、杉、柳、槐等，咱们把它们叫做阳生植物。有些植物则在弱光下生长较好，像潮湿的背阴处或密林的下层。常见的有人参、三七等等，它们就被称为阴生植物了。不仅光线的强弱对植物有影响，光照时间的长短还会影响植物的开花。当一天日照的时间长于14个小时，菠菜、鸢尾才会开花，而当一天日照的时间短于12个小时，菊花、桂花才能开花。咱在秋天能看到菊花，就是因为秋天日照的时间短于12个小时。阳光对动物的影响也很明显，你看大多数的鱼都是身体背面颜色较深，而腹面的颜色较浅，这就与阳光的直射有关系了。光照使得鱼背面的黑色素沉淀较多，当然就颜色变深了。光照还能影响动物的生长和发育，将蚜虫在无光的条件下培养，生出的蚜虫大多没有翅；将蚜虫放到光暗交替的条件下培养，生出的蚜虫大多都有翅了。而光照的长短还可以影响动物的生殖，大多数的动物会在长日照的条件下进行生殖活动，所以养鸡场在夜晚也不会关灯。这种人工给予光照的方法可以大大的提高母鸡的产蛋量呢。好了，总结一下吧，这个视频我们主要说了光对生物的影响，咱们学习了环境和生态因素的概念。生态因素分为非生物因素和生物因素，非生物因素主要包括光、温度和水。光对植物的影响包括光线的强弱会影响植物的生长，光照时间的长短会影响植物的开花。光对动物的影响则包括了动物的体色和生长发育，光照的长度还会影响动物的生殖。这些你都记住了吗？呱呱呱呱！